奔驰 GLE 转弯耸车抖动，分动箱维修全过程。先把电脑电机拆掉。里面就长这样，采用多片离合器式结构。这一片片的就是它的离合器，转弯耸车抖动的罪魁祸首就是它，已经开始磨损打滑了。里面的其他部分都不需要动，换组新摩擦片即可彻底解决。不过安装时一定要调整好间隙。摩擦片这就换好了。再把分动箱组装好即可。花个半小时，分动箱就修好了。你说这不比花几万块换总成箱吗？